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孙锡伦，饰演张成岭。这个是我平时拍戏的时候必备好物，英语假期的时候在学校也会有压，如果每天练的话就比较好压。这本书就是我业余的时候比较喜欢看的书，明朝的那些事儿，它讲的也比较通俗易懂。这个芝麻丸是别人推荐给我的，说有预防脱发。因为我们比较害怕自己脱发嘛，但是现在还没有。我现在上高一了，就是我们那个数学必修一，下个学期的，然后现在正在预习，还有就是暑假作业写完了，还差英语作业，其他就没了。因为我接戏一般都是在寒暑假接，不太会耽误去戏的时间。就是平时补水用的，我妈给我买的，但是没敷过一次。平时洗完脸会擦乳液，防晒的话一般不会擦。我觉得小孩没有必要护肤，所以现在还没有涉及到护肤的一些东西。拍戏的时候就比较黑，然后在家里缓两天就白了。